Hello，这个就是我们晚餐，给我们来试探记忆中的 cherry 都没到。很好吃，很好吃，然后再配还有茶，cherry 还行吧。很好吃，那就是。啊，还有惊喜哦！今晚的晚餐，哇，够美了！这一个夏威夷花咖喱椰猪油煲帕塔亚炒米粉，哇，很香嘞，很香，花香。然后这一个嘞茶嘞，哇，火焰白千层茶，够好喝了，打勾打勾。OK，我们现在吃的晚餐，我们来试试看它的味道。哇，够美！我们来吃一口啊，放一点这个拉萨酱，再放一点咖喱辣椒酱。OK，来试试看啊。很好吃哦，有那个花香味哦，很好吃，很特别啊。这个是干蹦鸡蛋的，也特别香，特别好吃。超好吃哦！点上辣椒酱，辣椒一流。至少会停不下来哦。很好吃哦。